为了避免这种情况的出现，在这里我为你准备了在你购买空调前你需要做的4大选择。我是杰克斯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了解更多有关空调的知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杰克斯。相信在你购买空调的时候，一定会面对这一些的问题。其中，当一无所知的情况去到电器店想要购买空调时，经过销售员的一番解释后，你会出现思绪混乱。在那个时候的你无法做出准确的判断，因此可能在购买空调的时候超出了你的预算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的出现，在这里我为你准备了在你购买空调前你需要做的4大选择。第一，空调品牌；第二，空调容量；第三，你是否需要 Inverter 科技；以及第四，你是否需要空气净化功能。首先，空调品牌。对我个人而言呢，空调品牌是一个极为重要的选择。我会建议大家选用一些销量较好的品牌，那么它的售后服务以及维修将不会是一个问题。再来，零件库存以及价格都会在一个合理的情况下。最后，销量较好的品牌，一般的品质都不会太差。第二，空调容量。在这里我会建议大家在购买空调前，先估计自己需要的空调容量是多少，因为销售员是无法估计你需要冷却的范围，从而判断出你需要的空调容量。要是你还不知道如何估计空调的容量，可以参考我第1集的影片。在影片中，你可以了解到如何根据你想冷却的范围去估计出你需要的空调容量。第三， Inverter 技术。Inverter 技术是一个基于你舒适以及省电的科技。要是你对 Inverter 科技还不了解的话，你可以到我第2集影片，在影片中你可以了解什么是 Inverter 科技，以及在什么情况下你选择 Inverter 科技会让你省下更多的钱。最后，空气净化功能。在大家都非常注重空气素质的情况下，各大品牌都纷纷推出了拥有空气净化功能的空调，有些甚至还可以消除病菌。在我接下来的影片里，我将会和大家分享什么是空气净化功能，以及它是如何消除病菌的。好，这集影片也来到了尾声，希望通过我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。在这里，我也希望提醒大家，在购买任何一样产品前，先清楚了解自己要的是什么，不要一味的追求廉价，因为好的产品是值得拥有更高的价值，这样科技才可以进步。不仅如此，一味的追求廉价，最后也只会自讨苦吃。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一期见。